奶奶，我放学了。奶奶，我得奖状了，有没有好吃的？你的眼睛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啊，冰糖葫芦。奶奶，我不想吃冰糖葫芦，我想要一毛钱买包辣条吃啊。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。老爷，给我拿包辣条。呀，狗蛋，今天怎么这么有钱啊？拿，给你两袋。哎，我得奖状，我奶奶给的。带来远处的饥荒，无情的战火，依然存在的消息。大孙子，别光顾着洗脚呀，拿，给你吃辣条。啊，是爷爷。啊，爷爷，辣条掉盆里了。啊，快快捡起来呀，一会儿给大妮吃啊。哎，好。大妮，你想不想吃辣条？想吃，想吃。那你给我倒洗脚水，我给你辣条吃。好。大妮，辣条在这儿。大妮，辣条好吃吗？好吃。用洗脚水泡过的，能不好吃吗？